贵如此。红星渔船的船长终于回到家，大口大口吃面，旁边还有一碗猪脚。船长万万没想到，因为出海捕鱼失联，八号下午被海巡员找到，深夜就进了高雄新大港调查。海巡和检察官大批人员半夜登船，一直到早上七点多，船长才开船回到盐埔渔港。好，我就没再拍水机啊。好，检查完，我就晒着啦。四月十号那天，船长带着两名印尼籍的渔工一起出海。过去本来都是去花莲捕鱼，但是因为大地震的关系，改往鹅銮鼻附近的海域作业。原本他每天都会打卫星电话跟家人报平安，但是四月四号之后却失联。他出来玩乐啊，来花莲地震嘛。啊，无我本正是要过一边啊，地震去啊，啊地震了，迄边了钓无啊，无啊，当然了，我是讲两工啊尔，吼啊，就倒来啊。我维持电话。没点过哎，伊个充电器无搞起来啦。失联五天，家人请求相关单位协寻，海巡九号下午终于发现了红星渔船，但却传出当时鸣笛广播，船长毫无回应。我因为我离出阿来无哈，音遐大声，伊尾啊坐起来来，你今仔日搞我见我无大只的，你后壁我真正无听到。船长说是误会一场，后来海巡人员顺利登船，确认他们三个人平安。随后海巡一路护送红星渔船回新大港调查，海巡还报请了检方侦办，没有发现不法，对船长和船长家人来说实在是虚惊一场。三立新闻屏东高。